新店遮出名的福源土豆酱，前几日有2批去互人验到这黄壳毒素超过标准。卫生局伫追查了后，搁再发现一批今年9月79期的产品，嘛是同款无合格。目前已经要求业者爱落价全面停产，也会照这食安法来甲伊处罚。几啊店馆原本摆卖的土豆酱，即马已经全部空去。新店有名的福源土豆酱，顶日分别伫台北、甲桃园，互人验出黄壳毒素超出标准。新德市卫生局派人稽查了后，搁再发现一批土豆酱产品无合格，要求业者需要全面停止生产土豆酱产品。检验结果黄曲毒素仍为不合格，卫生局即刻启动现场查核，并责令业者办理问题产品的回收。暂停生产该类产品，并依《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》第15条裁处，以维护民众食品安全。造成客人的担忧，对，我深感抱歉。依上架的都把它回收，该退款的我也是做初步的，叫他们退款，收回。业者除了出面回失的，也讲会甲产品回收，不过也强调家己做土豆酱60个外档，拢无染到任何的添加物，即个出问题有可能是原料出问题，会赶紧找出问题的所在。60多年了，我一个防腐剂、乳化剂，所有的添加物完全不加的，那这是有问题，也是我觉得是农民的花生原料是有问题的，因为我做出来，我就去做他们做好的花生给我，我当2天我就把它做完。新德市卫生局表示，黄壳毒素是高风险的致癌物质，常出现伫土豆、果子仁这的原料顶悬。目前卫生单位已经要求业者全面回收、全面停产，也表示后续依照违反食品安全管理法，罚6万以上至2亿以下的罚金。记者杜君和新店报道。